三哥，我们还是按照原来说好的，一日一张字吧。三张，别偷懒。那我们就各退一步，一日两张怎么样？那就这么说定了。 过两日母亲要去田庄，到时候我会一起去看看乔小娘。乔小娘对你恨之入骨，不会跟你说什么实话吧？你是不是有什么谋划了？她若是心里有鬼，定会露出些马脚。我陪你去。不行，你就在家里好好读书，忙你的事情。这次我向你保证。 我会替你的话，我肯定会保护好我自己的。这事儿就这么说定了。好吧，我知道了。那以后就每日还是三张，没得商量。这事儿就这么说定了。你。 看来给你做的新衣服都挺合身的。多谢大娘子，所有衣服的尺寸刚刚好。你怎么也来了？不是让你好好读书吗？我是拜托大娘子带我去的。我母亲生前就被送去了庄子，后来碑就立在那里，正好借这个机会我过去看看。你也是个有孝心的好孩子，以前没机会去，这次好好拜拜你娘。多谢大娘子成全。 跟你三哥闹脾气呢，我才懒得跟他生气呢。你呀，还是小孩子气。不过他倒是一直不恼。话说这孩子，我没怎么见他笑过。那我可得跟他好好说说，这见到母亲是要笑笑的。 三哥。
怎么样？吓死我了。你受伤了，没事了。这个地方怎么突然会有滑坡呢？这应该不是意外。难道是陆家雪干的？不是陆家雪，他要是想杀我们的话，不必如此费劲。而且刚出府的时候，我就走了小路，把他们给甩掉了。那会是谁？哎呀，母亲，你还是觉得疼？没事了，我能走。大娘子伤得不轻，不能再走了。那这样吧，我们让车夫去给庄子报信，让他们派人过来接我们。田中太远了，一来一回的更耽误时间，天黑了之后会更不安全的。我背您吧。啊。三哥这样背着母亲，让我想起有一个故事。什么故事啊？之前呢，有一个读书人，他母亲腿脚不便，他去上学的时候就背着他母亲，结果你猜怎么着？这个读书人的孝心感动天地，没考必中。没错。听开头就知道结尾。总之我是相信的，只要母慈子孝，老天爷都会被感动的，这以后母亲就是三哥的福星了。